泥路踏雨彎又彎，蓑衣半襲半肩還。雲淡淡，風閒閒，陌上細雨夕陽殘。年少春風豆芽夢，情懷餘韻笑輕談。這首詩宛如一幅意境深遠的水墨畫，同時也是一段跨越歲月的情感獨白。全詩透過景物的變換與時間的推移，生動地刻畫了從青澀歲月到成熟釋然的心路歷程。以下為您進行深層解讀：一、意象與情節的遞進。一、患難與共的青春記憶。泥路踏雨彎又彎，蓑衣半襲半肩還。泥路踏雨彎又彎，像指在人生早期或愛情初萌時所經歷的坎坷與風雨。這條路並不平坦，充滿了未知與曲折。蓑衣半襲半肩還，這是全詩最具畫面感與溫度的細節。半襲暗示住兩人共披一件蓑衣，在風雨中相互依偎，並肩前行。這不僅是遮風擋雨的動作，更隱喻了兩人在困難中相濡以沫，彼此支撐的深厚情誼。二、歲月沉澱的寧靜致遠。雲淡淡，風閒閒，陌上細雨夕陽殘。雲淡淡，風閒閒，風雨過後，心境豁然開朗。這裏的雲淡風輕，既是寫實的自然之景，也是寫意的心靈狀態，暗示着歲月流逝後，曾經的波瀾壯闊，都化作了內心的平靜。陌上細雨夕陽殘，夕陽代表住時間的推移，或許兩人已步入人生的中晚年，或者這段記憶已經成為遙遠的過去，在田野小徑上輕聲交談，沒有了年輕時的喧鬧與激烈，只剩下溫馨與從容。三、昇華與釋然的生命感悟。年少春風豆芽夢，情懷餘韻笑輕談。年少春風豆芽夢，豆芽夢通常用來比喻小男少女情竇初開、純真而又略顯清潔、脆弱的愛情與夢想。它如春風般美好，卻也如豆芽般稚嫩。情懷餘韻笑輕談，這是全詩的點睛之筆，展現了極高的人生境界。當年的激情、風雨、清潔的夢想，如今都已沉澱為生命中美好的餘韻。回首往事，不再有遺憾或執念，而是能夠帶着回身的一笑，雲淡風輕地談論着當年的彼